嘉欢跟郭学福一起合唱新歌《How Am I》，这是他在英国留学三个月之后挖掘自我内心产生的作品。郭学福除了推出新歌，在出国前也刚杀青，由何润东执导的新影集，在戏中他跟老大陈柏霖第四度合作，饰演一组欢喜冤家。而不久前公布的金钟奖入围名单，他以此时此刻问鼎视后。这也是郭学福首度入围金钟奖，不知道是不是太紧张。在公布入围不久前，我们捕捉到郭学福跟着朋友们到行天宫拜拜求平安，希望五百无波比啦。是说郭雪芙穿着一身黑，上贴下紧，把她身体曲线完全展露出来。必须说，36岁的她身形维持得依旧性感，虽然什么部位都没露，但真香。郭雪芙就这样跟在人群中排队准备收金。虽然不知道郭雪芙为何需要收金，但我们姑且当作是因为要宣布金钟入围名单太紧张。他的作品是《此时此刻》，剧中的他扮演单亲妈妈，独立抚养女儿。他的演技征服了所有观众，这次入围可以说是把外界的质疑一扫而空。回到拜庙行程收金过后的郭学福，立刻就带着朋友去旁边的彩券行试手气，不知道最后有没有中奖。但比起彩券，他应该更想把运气留在金钟颁奖的那一天。